彰化县牙医界一群热血医师昨深夜下诊后，赶往第二选区立委候选人黄秀芳竞选总部，为黄秀芳加油打气，呼吁选民要选对的人，让黄秀芳连任成功。因为他们长期观察黄秀芳问政优质，为守护全民健康打拼，是值得托付的民意代表。为一支持一号黄秀芳，秀芳秀芳秀芳，都算都算都算。今天一家我们议会全力来支持咱秀芳委员的连任成功，是因为咱秀芳委员自己三十几年来，自从咱全民健保八十四年实施以来，伊拢是卫环委员会委员，长期为咱全民的全民健康来咧拍拼。啊，搁正十年来这长照的这个照护，吼、哦，长期照护是咱未来台湾真重要一个福利建设。啊，咱希望秀芳委员继续会当搁连任落去，把咱这长照的计划来继续完成，把咱照顾咱全民的健康。拜托各位乡亲全力来支持秀芳议员一号秀芳议员来连任成功。拜托乡亲吼，我相信秀芳议员吼，为官员一直到立委吼，包括即卖立委范委员吼，咱为咱争取很多的医疗吼，民生方面啦吼。啊，未来我希望继续吼，你咱可以来替咱的全民的健康来继续拍拼。哦，选对的人，一号黄秀芳。姐姐吼，我足感谢吼，咱的牙医师工会哦，所有咱的牙医师哦，是看诊了后已经十点外，暗时十点外吼，啊，搁来到秀芳的竞选总部来为我们加油打气。那非常的感谢我们所有的牙医师们。那未来秀芳连任之后，我还是会继续在卫环委员会为我们所有的民众的健康来把关。那非常感谢我们所有牙医师们对秀芳的支持。为支持一号黄秀芳，秀芳秀芳秀芳，动算动算动算。彰化人彰化市新闻记者林明佑采访报道。